湖南湘潭摩托车大市场突发爆炸火灾。4月5日早上9点左右，湖南湘潭市月塘区长珠潭大市场突发大火，火势凶猛，伴随着爆炸声音，火势燃烧到红海家具，滚滚浓烟遮天蔽日，数十辆消防车到场，但对这么大的火灾似乎无能为力，恐损失惨重。目前人员伤亡情况不详。这么吃亏的，这个时候才发现的。还明花，这么大的明花。哦，多吓死人了！还下面有消防车，拍不到了。已经烧到那个经络定制棉布店来了，还有棉布。磨配城熄火了，金三角，你看这下惨了。这下真的很惨。咱们的宝石蜜不是出来了吗？看这颜值，真的太喜欢了，马上下定预约试驾。开车刚出大门不远，车辆出现咔咔咔的声音。隔壁的那个是我们的吗？不是吧？不是我们的吗？好像是。是啊，是爆胎了是吧？不会吧？停！我没有暴力哦。没有，不是。吓死！我就感觉刚刚一直感觉是什么声音呢？然后我们出现路况了，什么声音？滴水了，漏水了。对，漏水了。水箱漏了吧？啊？是啥情况啊？我给忘了这车。哎，是漏水了吗？水箱叫拖车。这都能让我们碰上。是啊，运气太好了。然后这边也漏啊，有呱呱呱的声音。有，会的。这为什么会漏水啊？我去，全漏了。这你怎么水管裂了吗？水管爆了。但是全部在漏，你看，4个地方都在漏。6个地方。6个地方。6个地方。不止了，这我就有点怕了。按照玄学来说，我是不是不适合坐车呀？大纪元时报遍布全球，不受财团、政党影响，真实敢言。不管是想了解国际局势、两岸议题，或者想要寓教于乐、丰富人生，您需要的都在大纪元时报。订报专线0800566688。